小姐呀，十月不远近不近，离此一月3里里，请我放开头店，早把家走许我想，我叫许大年18，自己上位配婚姻，小无人家早里的，实话不怕难为情啊。一层光阴一层金啊，曾经难马成光阴，我只夸哥哥不为我美啊美心呀，等到那时我只好去嫁何人呀？想的与我一模样，可见得年轻才不惜一青春。他说是在请我方，让我来当听奏与文笔。姑娘，来，好。姑娘啊，请我方是个好地方，你可知是多少有名人？莫非他有意把我来当天，让我来难看那最上面？小姐呀，东边之歌常常远，西边之歌天将军，南边之歌山天广，北边之歌李大人。早喜胜利，就是没有姓周的。姑娘，还有什么人家？没有了啊，没有了。哎，他为何不将周府的？我实意想问，难为情。啊，小姐，你要当听的哪一户人家啊？姑娘，那早喜胜利的后面你。哦，你说的是后面啊。后面之歌无话当时，前面之歌陈顺明，左边之歌黄皮祥，右边之歌冯医生，隔壁之歌陈火郎，对面之歌。我要问的是有名人家。哦，小姐是要当听有名人家。哎呀呀，这有名人家倒是还有一家。哪一家？快说。对面有我好人家，家内这次最文明。对呀。家内才知最文明，他的为人你可知情？小姐是这关心我，向来飞过
关照。